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堂主。我现在人已经来到了上海，去上赛测试。我刚想说仰望悠久，那个 Ioniq 5N。哎呀，熟悉又陌生的地方。今天我刷 Ioniq 5N，不管刷出了什么成绩，这个成绩都极其具有含金量。为啥？因为毕竟上赛不是我熟悉的场所嘛。如果是那种很熟悉上赛的 Pro 来刷的话，肯定要比我的成绩要快嘛。所以我刷的成绩都只能是代表就是大多数普通玩家能刷到的成绩，你明白吗？这才是真正有含金量的成绩。我终于到了上赛了，看看我身边的两台车，这台呢是一台这个 Ioniq 5N， 那台也是一台 Ioniq 5N 啊。这个话听着有点废话，但是这两台车不一样。这台车呢配的是一台 Cup 2的轮胎，那台配的是我们市售的轮胎。然后这台呢是给我一会儿刷极速用的，那台车呢刷圈数用的。那台车会开一个耐力模式。耐力模式呢，就是它的输出功率会小一点，但是它的整个那个散热持久性会好一些。然后呢，领导们给我定了一个我认为很难完成的任务，他们让我在上赛连续刷8圈，因为他们通过一个简单粗暴的方式说，上赛的公里数啊，这个5.6公里乘以8，差不多等于2圈纽北的这个长度，但是实际上8圈上赛和2圈纽北是完全不一样的概念。为什么？因为纽北你看着很高速，实际上它需要重刹的地方其实不需要有犄角，而且它重刹和重刹的地方之间，它有很长的地方可以散热的。但是上赛不一样，上赛重刹跟重刹之间很紧密，有可能这一脚重刹完了，下一个弯又得重刹，所以刷8圈上赛跟刷2圈纽北的概念是不一样的，因为它赛道特性不一样。但是我尽量去试一试吧，看看这个车在那个车的情况下，就是刷耐力的情况下能刷到几圈。然后这个车，我看看能刷到多少。那屏幕前的观众们，问题来了，这台车究竟能在上赛能刷到多少呢？作为参考，对吧？比亚迪仰望 U9 在使用光头胎、全车拆空、底盘硬连接，并且是专业车手驾驶的情况下，在上赛没有公布车载的情况下，圈速是2分17，然后 TCR 在这儿的成绩是2分14。G3 RS 那些车大概是街车啊，2分12多左右。然后 GT3、GT4 这些车呢就更快一些。那问题来了 ，Ioniq 5N 在马力只有609匹的情况下，它跟1300马力的仰望 U9 比起来，谁会更快？那假设这个车如果要输的话，你们觉得要输多少秒？发个弹幕预测一波。那么接下来你拿上考尼奇瓦，上赛 Ioniq 5N多走。OK， 我们正式开始上赛刷5N，兄弟们现代包下上海赛道60万一天，给我刷上赛，多大的牌面！哇，它这个强动能回收好强啊！我只要油门一松，你看这个车头就瞬间往前一顿。我感觉这个车加上它的强动能模式，再加上它的刹车，我感觉它刹车应该没有什么问题。但我不知道它的动力会在第几圈的时候出现明显的衰减。哇，操控真好！175、193、205、210、230。200米刹车都完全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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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70刹就够了。就是实际上它的刹车的能力比我想象中强很多。哇，这是第3圈了，第3圈还能到230多的尾速，还能到230多的尾速。那刹车还是很有劲儿，但是轮胎已经有点受不了了，它轮胎已经有点热衰了，它电量现在只有53%了。
升到220多，妈耶！我现在要逐渐的要放长它的一个制动的距离了。啊，现在它动力没有以前那么猛了。它刹车居然比它的动力衰减的还要晚，我的妈，太厉害了！那个现在动力已经出现衰减了，但是刹车还没有，很离谱。您还记着第几圈的时候，就是大概什么时间开始有这种明显的动力衰退？上一圈。那就相当于前5圈是感受不到动力衰退的，是吗？对的，前5圈没有什么明显的衰减。哇，能明显的感觉到在这种大弯里面，它的 ELSD 在工作。它不会说出现这种大弯，然后你在里面是完全没有什么这个动力，然后它电机还给你限制，然后给你来一脚，完全没有。它这个刹车真好使啊！我现在已经刷到第7圈了，然后刹车还是够用。动力下降了，但是我把刹车点推迟了。其实是一样的。这一圈的热衰是最明显的，这一圈那个动力就是已经完全，对，没有意义了，就感觉。这动力啊，28%的电量，兄弟们，牛逼啊！真扛下来了8圈，太牛逼了。虽然后面3圈有比较明显的衰减，它现在跑完了8圈，然后它电量大概剩20%多，啊，现在截止到目前是23%。然后我现在用非常慢的模式给它开回 P 房去。顺便给电池进行散热。我真的没有想到，伍恩在我连续8圈的 push 之下，真的挺了过来。他的轮胎是最先过热的，电池是直到第7圈才出现明显的过热，前6圈它的尾速都起码是在205以上，而刹车哪怕是直到第8圈都依然能刹得住，就非常的离谱。而且赛后工作人员跟我说，用来给我刷8圈耐力模式的这台车，还是用的我上次刷天马剩下的那批试驾车。那批车经过刘文龙、郑上官2个教练天天带学员豁天马，不仅轮胎被反复蹂躏过没换，连刹车片都是旧的，就非常的离谱。但就是这样一台车，居然还扛住了上赛的8圈狂呼，现代 N 的工程师到底是造了一台什么怪物啊？太不容易了，就是这个刹车是完全能扛8圈的啊，但是它的动力差不多只能扛7圈。哇，太累了啊！8圈，我的妈！不过现在那个电池的温度才是52度。52度。哦，哇！一开始我很保守，不过这是跑了第，但是后来我发现我想多了，实际上可以激进一点。前几圈是越刷越快的，因为我第1圈刹车点得找嘛，第2圈快了4秒，第3圈快了1秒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现在真正要刷这个车的极速了。然后呢，我机会只有1圈，因为电车真正最强的模式还是只有1圈。然后我还不能出现明显的失误，一失误就没了。然后我们只有10分钟的时间，那我们就看一下到底能刷到多少吧。Let's go。OK， 上海天马呸！上海国际赛场现代 IONIQ 5温飞行圈正式开始，60万一天的赛道，包场刷圈的快感玄妙不可言。1号弯尾速也就224，轻刹一脚丢进去，强动能回收让这车速度降得非常快。5温的世界根本没有滑行这一说，轻点一脚刹车，丝滑的抛进2号弯，香甜的路肩大口的吃，就像韩国泡菜一样酸爽无比。3号弯同样路肩吃满，电动车嘛，最慢的就是弯速，所以我干脆走了一个小线。为的就是能快速对准出弯点开油。哎，我也不知道这样是不是更快，但是上赛是国企，根本不对私人开放，所以也根本不可能有人有机
机会来打破我的圈速，就像仰望 U9不公布车载的圈速一样，十分的安全。6号弯我过得非常的好，一个弯就比上一圈快了0.4秒，但这是因为我一共只刷了2圈，第一圈我胎压只有1.75，非常的低，只有这第2圈轮胎热了，弯速上来了才能更快，所以哪怕这第2圈我是80%的电量刷的，也比第一圈要快很多。7、8、9、10这几个连续弯是上赛最有意思的地方，五恩在这里弯速跟油车就没法比了，虽然它前后有275的大宽胎，但是弯速还是要低不少的。SUV 的造型几乎没有什么空气动力学设计，纯靠2.2吨的车重当下压力，物理特性在这摆着，牛顿的棺材板它该摁还是得摁住，这一段路能少丢时间就是赢。重刹转进11号弯，前方就是著名的帕拉波利卡，马上就要来到上赛最长的大直道了。1.1公里长的大直道，兄弟们，冷知识，整个瑞斯也就1.3公里，比这个大直道也就长了200米，这简直就是大马力电车的天堂。之前连续弯里丢掉的所有时间，在这儿都要成倍的拿回来。赛车玩的是什么？玩的就是大马力呀！我开法拉利，我会跟你一个破飞度拼晚刹车，你不是在开玩笑吧，兄弟？好，让我们来看一下五恩在上赛的尾速到底是多少。很好，246公里每小时。其实这个尾速并不算高，我本来以为它能到250公里以上的。不过这一脚刹车干到46公里每小时，哦，那确实是太刺激了。不过时间已经来到2分10左右了，不知道战胜仰望 U9 还有没有戏？最后一弯我要玩命，重刹丢进去，弯速90公里每小时。这个弯可以说过得非常极限，然而并没有什么卵用，因为2分17已经过去了。那我们就看一下最终会输多少吧。最终冲线2分25秒68。在30度的气温之下，使用 Cup 2轮胎650匹的现代 Ioniq 五恩在上赛的最终圈速是2分25秒68，还是没能战胜168万的电动超跑仰望 U9，1300马力，毕竟不是吃干饭的。比亚迪的公关部也确实不是吃干饭的。上赛这个地方选的确实可以，很见功夫，背后一定有高人指点。不过，如果你以为五恩输了仰望 U9 8秒，就代表五恩很菜，那你就大错特错了。举个例子，我刷五恩的当天，隔壁 P 房恰好也在刷伊兰特恩 Cup 赛车，就是现代官方出品的全车拆空、底盘硬连接、使用光头胎的伊兰特恩统规赛赛车。这台车在天马的成绩有多离谱呢？在使用山东赛轮光头胎的情况下，由职业车手张真东驾驶，在天马的成绩是1分07尾，比小米苏7快了接近3秒，比五恩快了接近2秒，跟保时捷GT4 RS 的成绩差不多。但是在上赛同样还是由张真东驾驶，成绩却是2分25秒9，而我只做了2圈的情况下，用五恩就能轻松做到2分25秒6，甚至比职业车手驾驶的 N Cup 赛车还快。那么你们还会觉得这个车它的成绩慢吗？再举个例子，加深一下大家的印象，在刚刚过去的 CTCC 运动杯上海站，除了老款的 TCR 赛车之外，其他几乎所有民间车队改装的赛车都比五恩要慢。那么看到这里，你们还会觉得五恩在上赛的成绩慢吗？太刺激了，太刺激了，兄弟们，太刺激了，太刺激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领导，你要这么想，像堂主这种赛车爱好者，他都能随便刷到2分25，专业车手来了就得是2分20出头了，或者2分20以内了，对不对？是，对。所以说堂主刷的这个极速圈是非常有含金量。大多数人都能刷得到的，你懂吗？这才是这种就是我来刷圈的意义。太谦虚了，不过真的，同志说的也对。其实说穿，你可能不信，上一次那个恩领导跟我说让我在天马进行耐力测试，但我没有听他的，因为我对天马有阴影。他让我说，哎，堂主，你在天马这个连测5圈，你试试，绝对可以。我当时说我信你个鬼，但是今天我测完了上赛，我就知道确实在天马是能扛得住5圈的，别说5圈了，再多2圈都能扛得住。上赛都能扛8圈。对，他的刹车，对，8圈真的厉害。他的刹车比他的动力还要晚衰减，就一直到第8圈的时候，他还是有制动力的，很离谱，很离谱。2.2吨重的车，我靠，真的就已经
这个牛顿的棺材板已经摁不住了，就有点违反这个物理常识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摁的人还是牛逼。好，感谢领导给我这个机会体验。我也感谢堂主过来喂，真的很遗憾，这个能力有限，确实只能刷到这样了。哎呀，没事，以后下回再包一次场，让我再来一次。好，没问题。不过这样怎么样啊？就买我们的一辆车，然后一起跑怎么样？可以，没问题。已经都录好了吗？先看一下价格，好。很遗憾，兄弟们，确实能力有限啊，只有2圈的机会的情况下，我们最终刷出来的圈速是2分25秒68。我自己的计时器是这个圈速，然后他们的官方的计时器也是这个圈速，分秒不差。距离2分17的目标还是差了那么一内内啊！但是我必须要强调的是，我们这台车是全部都是原装的状态，它没有进行过任何的改装啊，它的轮胎也只是 Cup 2，它不是光头胎。你要知道 ，Cup 2跟 Cup 2R， 它在小赛道都起码能差出来1秒多啊，到2秒吧，1秒多到2秒。然后 Cup 2R 到光头又得差不多3秒。如果把这个车换一光头胎，我跟你说，它原地起码就能再快个5秒左右，很离谱的。如果再稍微的给它做轻脚，稍微拆一拆，2分17的圈速，我觉得对它来说也不是什么难事儿，只是它是原装的嘛，它是试售的嘛，试售的它不可能有大倾角的，所以这个车的状态其实已经符合我的预期了。因为其实我一开始猜，我跟我们团队的小伙伴说，我说这个车大概应该是在2分25左右，结果我自己刷果然是2分25。当然更快的车手来肯定更快因为我对上赛毕竟不熟悉嘛。在这里呢，对吧？确实对吧？没有战胜比亚迪的仰望 U9咱在这里说一声，比亚迪仰望 U9呢也是牛逼的这个，但是5恩呢，它在马力只有仰望 U9一半都不到的情况下，它能做到2分25，且轮胎明显要差起码2个级别的情况下，能做到2分25由一个非专业车手做出2分25，那还说啥呢？牛逼就是牛逼好了，兄弟们，今天的刷5恩的活动就到这里结束了。我还意犹未尽，我还有很多刹车点感觉刹早了，我还有一些遗憾，好难受，我还有一些裤裆没掏出来。我不知道大家对于这个圈速满不满意，有没有符合大家心理预期？大家可以把你们的意见打在公屏上。哎呀，我希望现在以后再包几次场，让我再刷一刷，我圈速肯定还能更快。那他们好像今天晚上还是明天就会发布预售的价格，然后我看看价格吧，要价格合适的话，不行我订一台，订完了之后，以后现在要是再包场，我就过来再蹭一蹭，换一套更好的轮胎，然后给它再突破我在上赛的圈速。在公布价格之前，我先猜一个。前2天现在放出的消息说，这个车有可能会公布47万的价格。那以正常公布价格的这个趋势来说，它应该会比它的就是放出来的消息的价格要低一些。所以我猜它应该是在45万左右，因为这个车在韩国是卖41、42左右，那加上关税、运费、杂七杂八的费用，我觉得就算现在，不挣钱，它也不能亏钱嘛，对吧？所以它应该会定在一个45万左右的价格，上下可能浮动个几千块钱这就是我的猜测。那一会儿具体到底是多少钱，我们来对答案吧。龙哥，你猜多少？我本来想猜45，但今天我看这个架势，很有可能进40。近40，吹牛逼呢？我今天得到了一些小道消息，对不负责任的小道消息。为什么我们来到中国会有些晚3开头。其实我想说的是，你猜多少？价格吗？25万。按照伊兰特 N 的这个预测，估计45万差不多。iONIQ 5N 中国版车型的预售价格为39万8800元。
39.888，我真的完全没有想到，因为这个车在韩国卖41万多，在欧洲卖50-60万人民币啊。它在中国，我想了想，我觉得韩国人就算再良心，他总得在韩国的价格的基础上，把关税加上，把运费加上吧。我觉得起码卖个45，真的一点都不过分。但是我万万没想到他卖39，而且这还只是预售价。真正的卖到市面上的价格的时候，肯定还得降，因为这已经是中国市场上面大家卖车的一个基本的套路了。所以它很有可能会低于39万，有可能比如说38、37。你要知道，特斯拉的 Model 3P 还要33到35吧，应该是。但是这个车，它真的能在上赛连续飞8圈，它的刹车都能扛得住，它的轮胎也许会过热，它的电池也许会过热，这2样东西都不是现代能控制得了的。但是它的刹车能在它的轮胎和它的电池都过热的情况下，但它的刹车还能扛得住，很离谱。以前我看宣传说这个车可以在纽北连续飞2圈能扛得住，当时其实我心里面是有质疑的。但是昨天我自己亲自在上赛飞了8圈，真的是全力飞8圈，每一个弯我都是重刹、重刹、重刹、重刹，它真的能扛得住，很离谱。所以这是一台真正的纯正的性能车。怎么说呢？如果你是一个真正的性能车的爱好者，你一定知道这个车是个好车，而且它价格我觉得很合适。但这个东西我也不知道它能在中国有多大的市场。销量上面我觉得可能不一定会多好，但是这个车真的它一定是一个特别特别棒的车，就是在这个价位里面绝对是绝无仅有的好车。兄弟们，所以这一期视频大家一定要给我投币、点赞，一键3连，好吗？那 OK， 我是堂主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